来地里摘些蔬菜回家吃。这个是雪里红，长得好茂盛啊。这雪里红用我们这边家乡话叫花菜，因为长得像花似的，好漂亮啊。今天就拔几颗大的回家吃。是不是长得像花一样的绽放的花朵？拔了三颗雪里红，够炒一盘菜了。看一下这地里还种了什么蔬菜。哇，这油麦菜长得也挺不错的。今天我就不拔回去了。这个是萝卜，好大一个啊！前几天家里拔了几个，我就不拔回去了。这里种的都是上海青，这个是小青菜，哇，你看这小青菜长得也太好了吧，绿油油的一片。这里种的是芥菜，没有种下去多久，还没有长大。然后这边种的是大蒜，过几天就可以吃了。农村土地多啊，蔬菜不愁吃啊。这些蔬菜够吃一个冬天了，那里还有甘蔗嘞，走过去拔甘蔗吃了。